一首德玛西亚送给你们，我是高老文，我的 QQ 是20780790。不祥之刃卡特琳娜，曙光女神蕾欧娜，我竟然喊出了德玛西亚，无敌山路的神话。是始皇只说加文，上单又见草丛轮。如果赵信瞎敲神，我定把山路全打沉。诺克上身伸出手，遇见打野的小丑，下路大嘴深烟巨口，张嘴就吐他一口。上单狗头逆转乾坤，虚空恐惧的把人吞。就算无敌的潘神桌，怎能打过我韦恩？约伯兰博太猖狂，打跑嗜血那头狼。如果上单遇蛮王，我肯定擒住这女皇。一代暴君雷克顿，乔伊略文放牛润，就算在他刀下也恨诺送一线再谈论。暴力中单来皎月，安妮闪现送一线。既然打野一旦却我早已成名于卢界。雷凌咆哮开门犬，全凭支援目光眼。无双剑姬大危险，你抢我的人头不要脸。既然山路被打废，既然下路被打跪，就算上单是刀妹，我最猛还得看 EV。无极剑圣又偷塔，却与战争人头骂。没有支援被孤寡，这团战可怎么打？却兵可伸说难刀，掘墓者抡铁锹。只要是个放大招，那残血全得打弯腰。光辉女郎一出手，大招定了人头狗。如果遇见寒冰射手，不放闪现你别想走。一生无惧不受伤，那打野盲僧小飞侠。就算稳把一血拿了，也要把这一塔拔。虚空行者瞎乱闪，卡牌盖来挡我。蒙多菜刀瞎乱砍，那一路就是一整晚。既然我选卡杰克，菜兵你想往哪撤？小龙被拿谁的错？谁知道瓦胡拿出没？